朋友们看到了吗？俗话说，焊电焊的技术好不好，看这个焊皮子就知道。这个焊皮子都在一堆连着，我们是怎么做到的？大家看到了吗？我们把两颗焊条连在一起，大家看一下，用这个焊条啊，用这个角磨机把这个焊条啊，在这一头啊给它拉开。大家看了，把这头上啊给它切下去，切下去以后啊，我们把这两颗焊条啊焊在一起，这样的焊接你们肯定没有试过。这样听说焊接出来的产品呢比较漂亮。现在咱看到了，咱用手指了这一头，然后到这一头，两颗焊条把它连接在一起，你们肯定没试过。今天让大家看一下，我们把这两条焊条啊给它连接在一起，我们是怎么连接的？你们看，慢慢的这样一打火，这焊条就连在一起了。现在可以了，这样焊接出来听说啊比较好。这样连接焊条，这个焊钳子一定要好，大家看到了吗？这样就可以焊接了。咱试一试，这样焊接出来的它的效果怎么样？现在这两个焊条焊的比较牢固，我们开始焊接，从铁板的这一头开始焊接。咱试一试啊，看一下大家。现在马上焊完了，咱看看两颗焊条焊接在一起的这个焊出来是怎么样？大家看一下，看一看这个焊皮子就知道，这个焊皮子都连着往上翘，证明这样的焊接技术是非常非常好的。大家看到了吗？都连在一起，两颗焊条用这个焊钳子给它焊接的非常好，非常的漂亮，和鱼鳞差不多。所以说我们在工作的时候也可以把两颗焊条焊接在一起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儿。